某基碳原子的电子排列中，最外圈的电子数量为次外圈的三倍。那关于该原子的叙述何者正确？好，那根据题意的话，因为最外圈的电子数要为次外圈的三倍，好，有可能的就是只有最外圈是六个的时候，然后内圈是两个的时候。好，那这样就刚好外圈是次圈的三倍。好，如果我们到第三圈去，如果第二圈是八，你要三倍的话24，那就铁定是会超过了，好，我们的价电子数。好，所以依照题意的话，它很可能就是氧原子 O8。那根据这个原子的叙述何者是正确的？非金属与该元素形成的化合物溶于水中，大多数呈现酸性的。好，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好，比如说 NO2 溶于水，好，它是呈现酸性的。好，SO2 二氧化硫溶于水，它也是呈现酸性的。好，再来 B 选项，为同周期中金属性质最强的元素。好，那应该是非金属性最强哦。应该是非金属。好，那不是金属性最强的。好，所以 B 选项是错的。那它是不是非金属性最强的？哦，也不是。好，非金属最强应该是，越往右上，非金属性会越强。好，在 C 选项，为同周期元素中原子半径最小的。我们知道，在周期表中，同周期的越往右，原子半径会越小，好，越左边越会越大。那氧的话，有没有在最右边呢？我们是锂、铍、硼、碳、氮、氧、氟、氖，好，所以它其实右边还有，所以它并不会是最小的。好，所以 C 选项是错的。好，再来 D 选项为第16族的元素。好，我们在族的分类当中，可以用 1A 到 8A 的分类方式，然后也可以1到18族的分类方式。好，那氧的话刚好就是在第16族的位置，好，所以 D 选项是对的，也就是 6A 族。好，再来 E 选项，反应过程中倾向失去两个电子而形成正二价的离子。好，我们知道非金属比较倾向得到电子，好，所以它应该是容易形成 O 二负，得到两个电子之后形成负二价的阴离子。好，所以 E 选项是错的。然后这题答案选择的是 A 猪。好，来看一下它的给的答案哦。好，答案是 A 猪。好，那依照题意，原子的电子排列为括号26，也就是氧原子，原子序是8，然后它是非金属，而且它是第二周期的元素。那第二周期原子半径最小就是氖原子，而不是氧原子。好，那反应过程当中，氧容易得到两个电子而形成负二价的阴离子。好，这一题就这样。